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台湾新眼界，我是阿明詹伟民。化学对侪人来讲哦，有影人吼，真正是一粒头两粒大。今日这位来宾啊，在2014年11月成立 Life 生活化学的知识推广平台，透过教育和分享生活中化学的知识，甲复杂的概念简单化推广给社会大众。伊出身伫台湾上大的化工原料家庭。过去对侪台湾人来讲，化工这个词可能有负面的这个印象。不过今日这节目要互你有无同款的想法。不过少年推化学，现职元素无创意，这是台湾新眼界文化新台湾，要来带你了解陈朴宪的故事。天水路过去红合作化工一条街，伫早期工业发展正兴的时阵，有真侪大厂拢会来遮找化工的原料。伫咧路口头一间的第一化工，是伫咧1963年成立的。早期上主要是伫卖基础化学原料为主，嘛因为原料上齐全，生意是特别好。迄个时阵，伊咧卖化学原料拢是较基础的，亲像盐酸啊、片碱啊，即款较基础的化学原料。等阮爸、阮阿姊因退伍以后，伊来公司就开始甲化学原料的数量开始愈来愈侪，就亲像你即马看到安尼，变做敢若百货公司。所以阮就想要互这社会有一个服务，就是讲，你若是要买化学原料来阮地化工买，安尼。一个所在就当买到你所有的需要的原料。陈朴宪自细汉就伫咧创办化学原料的所在大汉，对爸爸交代的代志是真清楚。店内底的物件会当看，但是袂当算。就是阮第一化工的门市，这是已经几啊十年啊，所以阮遮就真你看过有几啊千种的化学原料，所以遮就亲像讲是就亲像一个化学原料的百货公司。我细汉自幼稚园开始，我若是下课，我就会来门市算，对，所以就是我迄时阵就知影讲，遮个物件会当看，啊，袂当讲摕出来算啊，倒来倒去安尼，嘛是有原来嘛是有小可危险嘛，我迄时我拢有去看伊的名啊，足特别啊，去写伊的化学式。一般人真好理解化学原料，陈朴宪算是自细汉就真有兴趣。我感觉我自细汉时阵就是对化学嘛，感觉讲足趣味，因为阮生活中足侪化学原料，亲像偷讲者哦，亲像阮爸妈拄啊结婚时阵，因洗发精。上铺嘛吼，阮爸讲哪有需要买，我家己调就好啊。阮妈就就无爽快，因为伊查某人爱迄个味嘛，迄个味芳芳安尼芳味嘿，对，所以阮学化学就会当知影讲，啥物物件内底是安怎做的。因为厝内开化工原料行，所发生的趣味代志，佫毋若一层。这我有一个足特别的故事，因为我细汉时阵，我骹是钉仔，所以阮老爸就趁我咧困的时阵，就用即个小酸银甲我点一下，结果迄个钉仔就臭袂焦，就落落来，对，所以规个拢乌去安尼。一般人袂当安尼乱用吼，嘛是爱去看医生啊。阮爸较特别。以前你这个时装的对象。对。陈朴宪对化学的兴趣有一部分是因为爸爸陈凤年。两个人对一般的人看较无的化学反应、化学原理，拢充满研究的精神，嘛拢真大方来甲消费者分享，建立真好的互动。轻利那家如实法，媲美盖书背雷。观众朋友，知影我咧念啥物无？这就是咱化学的这个元素表吼。相信真侪人有这个痛苦的记忆，阿明嘛同款啦吼。不过今日这位来宾，伊成立 Life 生活帮，伊甲这个元素表的这个元素，锂甲 FET 啦吼，甲伊成立叫做 Life。今日欢迎咱的朴来到咱节目现场。你好。哇，这个朴啦吼，实在是真无简单，用锂加这个 FET 啦吼。这个元素是安怎斗起来？其实锂。Li 加 Fe 是锂加 T 的化学元素的符号安尼，所以两个斗起来就是生活加
就是 life 就是生活艺术啊。是。所以我想要甲大家讲，介绍讲阮生活中的化学的这款知识。所以，互大家较莫讲想着化学，就是感觉讲足恐怖安尼。是。其实化学嘛是有伊趣味的所在。是啊，咱讲到这个趣味的所在，咱看到这头前啦吼。摆着这是啥物物件？先甲咱小解一下。这阮叫做微光星球啊。微光星球啦。其实伊是用一款亚光粉，亚光粉来画的，对，所以亚光粉就是伊的数迄个数光嘛。是。所以等阮电火切掉的时阵，伊家己会发光。所以亲像讲充电池安尼，你甲伊充饱伊就当家己发光。是，所以咱看到现主席啦吼，咱才有这个会当画这个笔啦吼，咱来试看嘛来讲，这个星光球是安怎做？对。哇，所以咱爱刮手头啦吼，先甲刮起。因为这加小块黏嘛。这个加小块黏，不过这个星光球其实是有故事的吼，其实有足侪这个囡仔参加恁的这个 life 生活网的这个课程啦吼，咧参加的过程内底其实拢有一寡体验。有人讲吼，伊唔敢困，哎呦，但是后壁啊吼，为着这个星光球了，哎呦，这个暗时的时阵，若是这个房间的电火一熄，哎呦，就有这个光的这个感觉，互伊期待，暗时会当家己困。所以其实阮一开始无想讲，会当做安尼的用途啊。这是一个妈妈吼，伊带伊的囡仔来画这个星空球安尼。所以伊后来就甲阮讲，伊的囡仔本来唔敢一个人困，结果来上阮的课以后，伊拢想要家己一个人困，因为伊暗时电火切掉就会当看到伊家己画足水的迄个星空球安尼。所以伫这个化学嘛当。融入去咱的这个生活当中，好，咱现主席就开始来画。咱看到这个桌顶啦吼，4种这个亚光粉啦吼。亚光粉4个色，是无共款的色啦吼。无共款，有这个青色、蓝色啦吼，再有柑仔色，还有这个黄色，加紫色，还有个橘色啦吼。好，所以咱现主席就开始，甲这个亚光粉放伫咧盘内底先。对，你粉就倒去，小可倒去就好吼。阮才掺这个加。这个加本早是啥物内容？就亲像胶水迄款的。亲像。就是互伊黏起嚟安尼。对。所以这个粉尾啊，就开始这个吸光了对吧？对啊，即马就在输光啊。所以这个生活中这个元素吼，对。互这个小朋友去体验着安尼。即马足趣味啊，足安全的，搁好看。搁好看有影。所以阮大人咧画拢较客啊，囡仔咧画拢较自由自在，所以大家拢毕卡索的。对，因画出来拢敢较毕卡索，是，足好看，了解。好，所以这个加即马甲掺落去内底啦吼，这个是蓝色这个部分遮，所以就拉的吼。好，亚光粉拿这个加啦吼，拉等下咱就当做一个毕卡索。国中的时阵，老师讲这个我画画，美术课拢无及格。老师讲，你有学过画图吗？我真正是。卖想济，你等下卖想济。是，所以咱等下就家己自由创作安尼就好。自由创作。是。阮一人画一半。好，看咱的这个做伙合作的这个完成品到底是会变什么款吼？咱来看。好。咱是台湾新眼界嘛吼，所以我来画一个台湾好啊。好啊，你先一下。好，台湾，这我的这个敢袂伤大机，小可爱啦。小。好，但是若是真歹画无要紧，咱就是艺术艺术啦吼。艺术，这个观众朋友，你若是看会出来吼，表示你有这个艺术的这个天分啦吼。好，咱就开始画。好，我先画目睭好啊啦吼。观众朋友莫甲我笑啦吼，阿明若画了伤歹看。好，画目睭的这个部分吼，好，就大胆甲画落去。对。是毋是我拉了无了无够条纹？应该会使。应该会使啦吼。这嘛是有当时爱交互专业的。系啊。
伫咧画的过程吼，咱嘛小可讲一下，足侪这个小朋友参加恁的这个课程啦吼。啊，因的这个回馈是啥物？回馈是啥物？因拢足介意的啊，因为以往无人安尼在上化学课的。是。因为阮在学校时阵，迄化学拢因为拢要考试嘛。哦。对啊，所以阮在学的迄款实验啊，啥就是较挖原理安尼。对啊。阮在做就是较趣味安尼，所以阮的目的毋是讲要互你的成绩变好。是。哦，阮只是想要互你感觉讲，化学其实足好耍的啊，所以你开始就会家己去观察讲你生活中的即款化学的物件啊，你会去想讲，为什么这会变安尼？所以这就是在的时阵啊，科学嘿最重要的这种想法。伫生活中学到这个科学啦。对啊，对啊。阿明即阵拄着一个困难，就是讲，这个目睭无法度搁进行落去，无要紧，咱即马就来补创意啦吼。对啊，对啊，对。有当时啊，就是一个唔免遐刁直啦吼。莫啊刁直。有当时啊，咱嘛讲到这个化学，有当时啊，这个实验啦吼，定有这个失败这个过程。失败是足正常的。是。哦，所以你要为你大概失败中去学着讲，你即届是为什么失败？啊，后一届你会当安怎做了更较好？所以，阮爸以前在开发迄款商品啊啥，所以有时阵伊实验30-40届，嘛无成功。啊，毋过迄足够工啊，毋过迄就是讲迄过程啊吼，就伊就这样学到足侪物件。是，对。所以这嘛是小怪和观众朋友，等下阿平做失败，嘛是同款啦吼，莫甲我笑啦吼，就是讲有当时啊，就是做挑战嘛吼，头拄啊这个破讲的，就是有当时啊伫失败中来学进步啦吼，这嘛是真侪这个，就安尼嘛，真侪这个化学人，伊对这个实验当中啦吼，去体会到足侪这个经验这个部分，就是人生无可能拢遐尼顺啊，所以有时阵就是会拄到失败的时阵，对。所以失败嘛，袂当失志，袂当失志啦吼。哇，但是这条有够水的吼。啊，对啊，迄敢若是这阮同事画的。哦。啊，其实咱讲这个星光球啦吼，其实有一个大明星，因后生嘛去画着这个物件咧。对。哦，是啥人啊？几啊年前迄五月天的石头，伊的影仔。因囝有来画过，是，对啊，所以伊嘛是我的偶像，所以我足欢喜。你足欢喜的啦吼，其实就是讲吼，推广这啦，咱讲 Life 生活平台甲单，第2014年开始成立甲单，做足侪代志的对无？对啊，阮的活动差不多应该有要6000人参加过啊，对吗？足侪人捧场的。所以本大这个平台啦吼，是做一寡这个化学这个文章。这个部分，尾啊，就出像咱即阵做的这个手作的这个课程啦吼。对。其实嘛，吸引到足侪人，互因讲，其实咱会当做这个生活中的这个科学，去认捌到这个进一步的这个部分。对，所以文章是互你家己去读的嘛，所以若是有老师家己安尼上课，你会当我会当家己教讲迄些原理啊，啊个伊的故事啊，伊的历史故事安尼，所以你就当学了更较侪，安尼，而且你嘛较有老师在带，你嘛较袂惊。哦，因为你要来，我画好，你画好啊？好，咱即摆来甲合体。其实咯，咱拄则讲这个真简单啦吼，但是有当时小朋友佫较有创意，啊，咱这个聚会人啊。因在画吼，拢足豪迈，是，敢若拢野兽派，安尼画，所以迄色拢足焦的，拢足焦纹的吼，焦纹。所以咱即阵啊吼，就是光吼会使豆豆在甲伊迄落金起来的时阵，会使看讲伊 magic 的时阵啊吼。啊，我有炸迄个。好，你有炸什么？秘密武器。秘密武器。好，这是乌丁讲啊，就是讲迄紫外线。紫外线，灯，所以见证 magic 的时间。所以我呢，家己
改少吼，你会当数迄个光啊，数较紧啊。是。啊，若是厝的无，就像乌丁讲无要紧，阮平常时的灯嘛会使，啊，只是数较久尔。所以咱拄则讲着，小朋友，本地困袂去，对。啊，看到这个做这个手做的这个工课了后，其实伊豆豆会当家己会使困啊吼，就是讲逐工都望着这个时阵的这个来临啦吼。所以，阮咧困进前嘛是会开电话开几啊点钟嘛，所以安尼嘛是，阮仔嘛是有 keep 到这个部分，有够。哇，咱来看你做的这个部分，其实佫较水。我落手较重。哦，你要看这个阿明做的完全无共款，这个色水啦吼，其实拢安尼真招纹真帅啦吼。对。哇，色水真正有啦吼，这嘛是讲吼，咱伫这个生活中，这个科学，互小朋友去了解。啊，其实咱讲这个 Life 生活网，自较早推广到即阵，有拄到什么困难？有啦，我困难就是一开始阮想要做一款这个网站嘛，所以我毋是学做网站的，所以我家己去学，想讲要安怎来做，所以这个过程是小可较困难，不过我讲嘛是挑战嘛，对吧？所以嘛足趣味的，所以迄个时阵我暗时拢熬夜去做网站，不过做成功以后，我感觉就是嘛就有成就感。是做网站的部分较困难啦，不过对着这个化学，因为过去你大学嘛是读这个化学这个部分，啊处理佫是这个化工原料，哇，咱台湾上大这个家庭啦吼，所以咱来看讲，其实这个家庭对你的影响是啥物？你头拄仔有小可甲咱分享，就是讲挑战这个部分，咱就带观众朋友做回来看这个家庭。安怎加以应战挑战？若是讲到化学，一般拢会甲危险、无安全、无健康来想做伙。不离个化学其实是伫咧生活当中直接用到、甲接触到的物质。这个是包含什么？就是酸碱值。有时候人家在做肥皂，那食品不行，你是要直接测，对，不行，就是测回到，测肥皂的意思，对啊。我来介绍一寡咱较常常看到的原料。亲像这是椰子油的起泡剂哦。亲像阮最近要中秋节，迄食柚仔皮啊，哦，柚仔皮若是食完，莫单调，会当加这椰子油起泡剂，啊，加酒精，安尼来做你洗碗的清洁剂，安尼嘛较环保，对。啊，亲像这个氢氧化钠嘛，有人叫做片咸，哦，这就是咱来当做酸梅的，哦，你片咸若是掺油脂，就会当做酸梅。这几年真时期各种 DIY 课程，除了制作生活中的原料真受欢迎，染料嘛是卖甲真好的商品。要用咧棉的麻，哦，拢就用反应性甲直接性的，对啊。若是要染迄款羊毛啊，或尼龙的，就是要用酸性染料，才染会起。真正来认捌店内各种化学原料，去了解其实化学原本就伫咧生活当中。啊，毋过这几冬，大家所拢甲化学想甲伤过头恐怖。我是感觉讲，因为这几年来，亲像新闻啊，甲食安事件嘛较侪哦，所以大家对于化学的看法就较感觉较恐怖啊，是毋是有毒啊？想要改变大家对化工科学的误解，但必须嘛开始想办法，用生活当中较接看到的现象来激励。我一个朋友，伊拢有饲狗啊，所以阮有时出去耍的时阵，若是伊狗啊拄着别只狗会变做一个甲甜甜圈一块，伊就一个片一个，因为因的片仔就来的嘛，所以因片仔内底有一个器官是专门在片这款化学成分的。啊，因尻川边仔嘛有一个器官是专门在分泌这款化学成分，所以因若是片一个就知影讲，
你这只狗即马是咧啥物？就情绪好啊歹，好啊歹，还是顶一顿食啥物？所以因狗仔内底毋免 Facebook， 因闻者就知啊。生活化工四界拢有，身躯边的万项拢有可能甲化学有关联。化学毋是干那伫咧实验室内底，是伫咧宇宙当中四界拢有的。你讲这是爱的9宫格是吗？我即摆害羞啊。是免紧张，免害羞啊。我的谱是编号84的一个元素吼。是阮某叫做 Selina 啦，所以伊是在我顶悬的顶悬，所以阮就讲好讲，阮的囡仔的英文名就是在阮的9宫格边啊。哇，做完实验了，大家有更较了解到谱无？哇，咱个一届欢迎到咱的这个 Life 生活化学这个谱啦吼。大家好。是哇，咱头仔做这个实验，真正是真趣味啦吼。不过咱讲到你这个家族的这部分，真正爱挑战吼。讲一下恁家族的这个故事好啊。好啊好啊，其实我的化学元素叫做钋，伊是一个放射性的元素啊，有毒的无？有毒，放射性拢有毒。是。毋过这甲阮因为阮老母嘛是就爱分享的吼，所以我嘛是有遗传着伊啦，所以我嘛是就爱分享我知影的物件。所以我当初我来做 Life 生活化学的初衷嘛是想讲，互大家。愈侪人知影讲化学好耍的所在，毋过其实阮兜嘛无讲遐尼大的企业啊，所以我感觉讲这是一个企业的社会责任，所以若是我无来做，可能嘛无人会当做这款代志啦。不过咱讲这个咱的第一化工啦吼，从这过去开始是。对这个阿公时代，这个基础化工，一步一步行到这阵吼，你这阵过来做这个代理，其实咱头拄讲到迎战挑战，对，这个基因吼，从你爸爸阿公身上拢看得到。对啊，阮爸其实伊教我做这物件，所以伊甲我拢会去参加一款运动比赛，铁人3项啊，三铁就对啊，三铁这个内容是啥物？甲大家搁小解一遍。好，顺便介绍一下，就是阮一开始要游泳嘛，过来骑铁马，过来跑步安尼。游泳游偌长？阮有参加上悬级数的是叫做226，是，就是总共斗起来226公里。迄距离226公里，226公里，就是一开始要游泳游3000倍，3000倍吼，过来刷以后就是骑铁马骑800公里，800公里，过来刷以后就是走一个全马，就是42公里，42公里，或者226啦吼，226，哇，真正无简单。所以你对这个爸爸吼，可能是爸爸邀请你去参加啦吼。是啊，我大学时阵吼，休热时阵，伊就问我讲，要来阮去参加看卖，试看卖。我讲好啊，趣味嘛，所以阮就开始练。嘛实在足侪运动的朋友，而且运动嘛足健康的啊，所以我嘛感觉讲安尼真好。对，所以我跟阮爸斗阵去参加三天吼，差不多应该有20-30场啊。是。所以咱头拄嘛讲到，化学你做实验的时阵有定这个失败，但是你唔惊失败，爱介意这个挑战这个部分，就对这个爸爸这个基因来啦吼。其实讲到这个爸爸啦吼，其实麦当讲是第一化工，从这个基础化学进一步来到更较大这个层面的这个部分啦吼。因为自阮阿公开始做的时阵，迄个时阵是较我基础化学品，亲像盐酸啊、硝酸啊。片碱啊，这款的较基础的，较基础的化学品。阮老爸退伍以后，转来厝的，开始呢，伊甲化学品就愈来愈侪安尼。所以阮兜即马有差不多
几啊千种的化学品安尼。亲像这个化学原料的这个百货公司啦吼，对。所以自这个部分呢，咱看到讲恁这个第一院这个化工啦吼，对台湾这个影响是啥物？其实有足侪人找恁这个合作的啦嘛吼，亲像讲过去有这个牛儿老师，伊要做这个这个化妆品嘛先去找恁，但是伊当阵伊嘛是找足久的才找到恁的吼。其实因为伊要用伫人的这个面头顶，其实爱搁较注意，所以你有啥物建议互因进前？因为阮袂化学原料遐尼久嘛，所以阮对化学原料的了解嘛足侪。所以伊当初要牛老师要出迄出租的时阵啊，就是有来阮后车站迄天水路遐，迄条就是阮讲台北市的化工街啊，去遐问阮兜是较愿意甲阮人客教讲，阮这物格是安怎，所以伊迄时阵，阮就是甲伊讲足侪即款制作化妆品的即款物格，所以伊对即个遮的原料吼，就是较了解，所以伊才出迄个组迄个组对台湾化妆品嘛是影响嘛足大呀，对，因为大家当初拢想讲，化妆品拢是爱去迄款百货公司买，迄款别人做好的。其实就敢若料理共款，你会当家己去买材料，家己嘛这样做。坦白讲实在嘛是有差啊，因为迄设备吼，迄乳化机，迄几分钟啊，几啊千转啊，好几千转啊，你手拍搁较紧嘛，无法度遐尼紧。所以嘛是小可有无共的所在。不过这过程嘛是足趣味的啊 ，DIY 嘛。讲到这个 DIY 啦，恁这个坐部分啦吼，除咱头先讲这个网站开始的时阵是这个文章了，搁有这个 DIY 这个部分，其实嘛是进前恁这个第一化工做这个第一这个真侪第一的部分啊，就是 DIY 这个部分。但是尾仔这个 DIY 课程有搁较减落来啊，另外转做什么物件去啊？阮有做迄款套装的商品啊，所以就是你大家当买倒去厝的，在厝的家己去做这款实验。是，所以吼大家啦吼了解着讲，自这个生活，咱头先嘛讲生活，就是要结合这个化学啦吼。其实讲到咱的这个谱啦，其实真无简单，就是讲伊这个名吼，头拄仔伊讲是有毒的这个放射性的物质啦吼，元素啦吼。其实你的这个某，其实你有家放伫这个化学元素周期表内底吼。你讲这是爱的9宫格是？我即摆害羞啊。是，免紧张，免害羞啊。我的谱是编号84的一个元素吼。是。阮某叫做 Selina 啦，所以伊是在我顶悬的顶悬，所以阮就讲好讲，阮的囡仔的英文名就是在阮的9宫格名啊。大汉哥哥吼叫做 Brandon 啊，弟弟叫做 Ashton， 拢在伊边啊。是，其实因这华语的名，有一个叫做博，有一个叫做伊啦。对，所以因的中文名内底一个有博，一个有伊嘛。一个就是编号77甲78，所以因在周期表顶悬嘛是在隔壁，就是兄弟安尼。因两个迄个合金足用的耐增减所以迄合金呢嘛有用在迄个度量衡，就是1公斤的迄个公斤元气，就是用铂1合金去做的。哇塞！所以真正看会当这个化学人吼，对这个太太、对家庭吼，拢有这个化学这个元素伫内底，拢有意义呗。拢有意义内底啦吼。这个太太有对你用到这个9宫格，有甲你讲过啥物无？伊是刚刚讲，这就是注定的嘛，就是伊毋是学化学的，伊是学人类学的。所以我就是化学科嘛，所以我刚刚讲，有时阵你莫想讲你学化学就，你就会当和你死头脑，就是想为化学一边，你会当结合足侪无共的物件，所以伊嘛刚刚足趣味的
而且阮的婴仔拢在阮身躯边安尼，我嘛感觉足好诶。拢带伫身躯边啦。对啊，阮嘛是家己带，所以我嘛就无用，就操诶，就操诶啦。毋过对着这个吼带囡仔，其实你足有经验啦，因为你过去这个伫美国读册了吼，伫这个大学吼，伫遐做这个英语的这个替代役啦吼，其实教的就是这个有诶较成绩较好诶，但是嘛有成绩较歹，但是对因来讲，你教的是英语，有人感觉哦，英语对我来讲就是真困难的代志，但是你安怎去甲因开导起来？对，其实我会去做迄替代役，本身嘛是因为我真喜欢音啊，我在厝诶嘛是长孙嘛，所以我去遐就是拄着遮成绩较无好诶小朋友，伊就是感觉讲学英语对因的生活无啥物帮助，所以因讲学英语无效，所以我就甲因讲，其实英语足重要，伊嘛是伫阮生活中拢会看，所以我就感觉讲，阮当初在学校学化学的时阵嘛是安尼感觉，我在学校学的化学，除了考试以外，敢有啥物路用安尼？对，所以这嘛是我当初做 Life 生活化学的一个想法啦。有影啦，有人真正对英语这个26个这个这个字母啦吼，啊，佮有大小写之分52个，可能对遐个小朋友来讲真正斗袂起来，就困难嘞。是，但是对同款啦，对这个元素表，对阿明来讲真正嘛是对袂起来，但是你就是想到，其实像这个字母开始，甲这个元素表开始，安怎互伊甲这个生活做直接？所以因为迄个时阵，讲实在，我的任务毋是讲要互因的身体变做讲偌好，因为迄爱时间，是，所以我当初只是想要互因一个较趣味的方法去提悬因这个学习的，就想要讲接受讲，其实学英语嘛无遐尼痛苦，所以我就用较趣味的方法，就是讲学就是甘露两个学啊，学就是甘露两个学，是亲像 P 就是伊迄个饮料迄个维他露 P 的 P 啊，所以我甲因讲，你会晓写 P 无？因拢袂晓写，毋过我讲维他露 P 的 P，每一个拢会晓写，我就感觉讲，这就是足神奇的一个所在。是，你爱甲你的生活有会当连接起来，安尼你会当用，所以你才会去记起来安尼，对。有法度这个实用的物件，实际去用的物件，才法度记伫这个头壳内底啊。其实我嘛感觉有一项代志足趣味的，就是讲用元素表，这个元素去学英语。有啥物例？阮一个系列叫做元素白牌表。阮就是因为化学元素即马有118种，118种的化学元素，所以每一个元素拢有伊家己的符号，是英文符号安尼，所以阮就会去摕遮的符号去倒的变做一个字安尼，较趣味啊。亲像 baby， 你嘛是有拼过啊？有啊。这 baby 的这个化学元素都较简单啦。BA 是白嘛，B 是硼，Y 是乙，金字旁乙。所以有这个3个元素，因为这我看到你较早这个演讲的这个过程啦，就是讲你当阵这个后生当出世，但是你就是用这个元素去推测到这个元素这个部分啦，去学英语，或者是较早拢毋捌有人想过吧？你应该算头一个啦吼。阮就是较爱去想东想西啦。是，咱头讲趣味嘛。甲趣味啦吼，就是对这个家族来讲，咱有这个挑战，有这个分享这个因子伫咧啦吼。啊，头拄仔咱嘛有讲到，用到这个分享的概念，安怎搁较有创意，就伫咱这辈啦吼。咱讲第一化工甲当你是第3代啊嘛，对吧？啊，甲第3代有这个新的创意，咱来看讲，这第一化工要安怎继续行去，还是讲咱的谱有继续做啥？咱请观众朋友做回来看。2014年，台北系成立 Life 生活化学，用轻松笑快的方式，把化学的知识翻译变做真好看的图文故事，讲给一般的人来听。咱的团队啊，其实人无侪啊，不过阮拢足活泼的，所以阮就想要设计这个化学的产品是大家在厝的内底当家己做这个实验。
互伊感觉讲，其实化学毋是讲咱所想遐恐怖，其实化学会当在厝诶家己去算，甲你婴仔家己去算。要改变社会大众的想法，但必先甲团队设计真侪好耍的手工课程，透过亲身的体验，互大家有兴趣。咱即摆要来做的实验叫做天气瓶吼，伊其实原理是足简单的。咱等下用到樟脑粉，迄是为樟树内底萃取的，啊，搁会用到氯化铵甲硝酸钾，啊，这个物件甲到对应的时阵呢，伊就会产生樟脑的结晶，所以在天气冷的时阵，伊生的结晶量就较侪，所以逐工你看到的结晶的迄个样貌拢无共，所以这就是一个足好的生活中会当去做科学观察的一个实验。阮嘛算做一个科学媒体啦，阮袂当讲乱写无正确的化学原理，所以阮拢爱去找款参考资料啊，啊，甲国外迄款科学网站内底正确的化学原理。但必係講，就連家己是讀化學系的，嘛捌認為化學是真無聊，所以希望改變學習的動機，離開學校考試的限制，讓囡仔人在咧趣味的實驗當中學到知識。其實我希望講，讓因感覺講化學毋是為了講考試、分數，啊以後升大學啥物的。其實化學攏在阮的生活中，所以阮逐工拢會用到化學物件。你在呼吸的時陣嘛是為氧氣就變做二氧化碳啊，所以這款攏是化學的原理安尼。對，所以我是想要互因感覺講化學是有伊趣味的所在。阮安尼做會當去幫助到足儕人感覺講化學啊個科學其實是足好耍的，所以像知影伊大漢以後，敢會變做後一個李遠哲啊，還是愛因斯坦所以我感覺教育的影響是久長的，毋是講你即馬上會看到。但碧賢的本身是教育甲分享生活當中的化學知識，想要甲美學甲化學來做結合，而且保持着好賢的心，唔但互家己進步，嘛對別人有利益。希望講會當甲社會大眾做伙來找找這個新式的世界，相信大家攏會當變做生活化學的高人。不過少年推化學顯質元素無創意，咱頭拄仔已經訪問過釙啊吼。雖然伊講釙這個字哦，這個元素是有毒的這個放射性的這個元素，但是咱頭拄仔訪問了吼，其實無感覺這個釙有毒的這個部分啦。其實你互人的感覺就是真這個順啦吼，真正常的這個人。但是你安怎想要用這個釙咧？因為我的英文的，我號照頂管的名就是一個，我的簿迄就是 PO 嘛，PO 就是拄仔好釙的符號安尼。哦，但是你的這個頭拄仔講的這個有毒，甲你完全無法度相對啊，所以我就是就愛講老母共款，就愛分享我知影物件，互大家啊。咱頭拄仔嘛講到啦吼，這個甲囡仔號名做博伊啦吼，這個博伊其實嘛是你設立新的這個木業公司，這木業公司其實嘛是延續着這個第一化工這個傳統啦吼，嘛是咧做這個化工，但是這個買物件是進口入來咱台灣吼，這個內底甲咱大家分享一下啦。好啊，我自舊年開始就是家己去做這博弈的這貿易公司所以我在做的就是化學原料的進口因為台灣的化學原料攏就需要進口的，家己生產的就少的是因為足濟很法律的物件甲人工成本就高的，所以攏是進口為主。講到這個法律的物件，是咱台灣的這個法規。
较严格啦吼。最严的啊，消防啊，环保啊，有食品的啊，食品安全，迄种最严的。是，安尼嘛是真好啦，我感觉。有咧管制就对啦。对啊。其实咱讲到过去，咱对这个化工吼，有一般较负面这个印象啦。头拄你嘛讲到这个食品安全这个部分，但是你嘛较早有讲过啦吼，咱咧讲这个防腐剂，较早无防腐剂的时阵，其实搁较食这个食物中毒的人，搁较济。对，所以讲实在，即马人讲，看到防腐剂就刚刚讲，这是不是无好，对阮身体无好安尼？啊，毋过阮来想看卖讲，足久以前的食品的保存是足无简单的代志。你看，阮爱落盐对无？去腌制，去甲生啊，生嘿，啊，佮糖啊，是拍互干呢，这拢是防腐。哦，所以防腐剂发明其实，减少啊足侪食品的浪费。而且食品中毒的几率就较低啦，低足侪。是，所以讲实在，伊救了足侪人诶。所以这化工这个概念啦吼，自恁遮开始就到这个转变啦吼。即阵咧做这个木一个这个物件啦吼，其实嘛是甲这个外国这个新的这个较好的这个原料，甲伊带入来咱台湾。对咱台湾有啥物这个工厂也好，因有这个较好的这个部分无？我的公司的主旨个是实在好原料。所以我想要。互大家用了用着好的原料，用实在介绍。对，所以因为当初阮化工内底有足侪无异商的介绍吼，为了小可伤悬啊，所以讲实在，即马的社会，即马时代嘛足竞争的，所以阮有足侪人客工厂。有时伊利润无够的时阵，伊就关起来，就收起来。这看阮。看在阮爸甲阮的眼中，阮是感觉讲足可惜的啊！因为因拍拼遐尼久啊，结果就安尼就收起来。所以我想要互因原料的介绍是较实在。阮小谈就好啊。那安尼伊的利润较好，伊嘛较有竞争力的时阵，安尼伊生存就搁较久，安尼生意才法度做啊久长，对，这嘛是我阿公教我教的，对。所以咱当看到这个第一化工啊，从这个阿公时代，虽然迄当阵也做这个基础化学的这部分，甲爸爸吼，你讲人咧讲伊是这个化学原料这个朴素朴啊，甲你，真正无共款，你做这个 life 生活化学这个网站，即阵搁做这个博弈贸易这个部分，其实你的身份足济咧，你搁是一个爸爸，安尼兼顾会来吗？小可无用啊，不过我讲，逐工拢足快乐的，因为逐工你拢会去学到新的物件，新的物件啊，像我拄仔讲，我去做迄个网站嘛，对无？嘛是家己去学足侪物件，所以我讲我会晓的物件足侪，愈来愈侪，所以我有足侪武器，有影，就所以。阮的人生顶悬，阮的人生中会拄到足侪困难。你若是你有愈侪武器，你有愈侪工具，你就有法度去解决这个困难。所以我讲学足侪物件，够足侪技能是足重要。是啦，咱头拄嘛讲第一化工啊，这个上重要的精神就是。爱介意这个挑战啊，不管失败嘛，是爱继续去做落去。这个爸爸妈妈对你啦吼，影响嘛真深。头拄你嘛有讲过，这个有的人爱分享，有的人爱挑战。招你去走这26公里啦吼，其实对你来讲，这个家族的这个影响拢是真济啦吼。你有伫遮吼，镜头前，若有互你机会要对因讲话，你会想要对因讲啥物？讲啥物哦？我想要甲因讲。我足感谢恁甲我栽培啊，而且嘛，互我足侪自由去学我想要学的物件，我想要做的物件，包括这 life 生活化学。讲实在，要为化学，要为教育去趁钱是足困难的，所以我讲当初阮家族互我这个机会会当去做这个品牌，这个平台，这个网站，我感觉是。嘛是足感恩的，是
所以我为我以前学的，啊甲我家族甲我来栽培，吼，我过来转变去帮助其他的人，吼，为教育，吼，啊，搁有为我即马做的贸易公司的原料，会当去会当去帮助足侪人，我感觉是足快乐，而且会当积足侪应得，有影啦吼，做好代志，人咧做天咧看，人咧做天咧看。其实人咧讲吼，就是你的爸爸今年60岁啊，嘛要退休啦吼。过去恁兜就是开这个化工原料店，嘛有真侪故事。对。头拄仔你都嘛讲家细道写啊，但是有一寡这个小秘密，咱头拄仔这个影片内底嘛有看到。你讲这个鸡仔肉啊吼，骹生这个鸡仔肉，伊用用什么点？我小声音对，小声音。我小学的时阵，洗迄个鸡仔肉，所以伊趁我在困觉的时阵，就摕迄个小声音甲我点起来。所以其实小声音是用咧点记的啊，所以伊捌着皮肤的迄个臭灰搭，所以迄鸡仔肉就安尼就落落来安尼。啊，毋过这阿舅练过，阿舅练过，小朋友袂当学，袂当学，绝对袂当学，还是去看医生较好。有影啦。啊，头拄仔咱讲这是较这个较笑亏这个例啦，啊，其实咱头拄仔讲着，规个这个少年的细汉的时阵啊吼。对着这个化工原料，啊，甲你即阵行来，已经行出无共款的路，你上大的这个感受是啥物？我感觉讲，其实我自细汉幼稚园下课就是去站阮化工原料店啊，所以我对遮的化工原料嘛感觉讲其实嘛足趣味的，而且会当甲阮的生活做连接，足侪阮生活中看到的产品啊，拢是遮原料去做。亲像讲，我定定讲，遮化学原料就亲像阮做料理的遐菜，遐食材安尼，所以伊会当做出足侪的物件。所以我感觉对我来讲影响上大，就是我会当去看一个产品，我会当去想讲，伊是安怎做出来，我会当去思考，我会当去拆解，我会当拆解伊的元素是安怎做出来，对，所以所以咱咧讲人生啊，就像咧炒菜共款，要安怎烹出好料理啦吼。对啊。啊，对你来讲，其实你有这个 to do list、bucket list，就是讲各有想要做的代志，要甲人生炒好这个菜吼，炒好料理，炒好澎湃啦吼。有啥物搁要做的？各有足侪代志要做啊。想要做啥物？有的物件爱等我老才有法度做啊。比如讲，我有一项是讲，我要做就酷的阿公嘛。做酷的阿公哦，吼，像恁阿公共款酷了对啊。对啊。阮爸即嘛做阿公啊，所以伊嘛是一个足酷的阿公。对啊。所以要做这个酷的阿公有啥物元素伫个？先等阮囝结婚啊，是这是第一个元素。但是要做很酷的阿公，一定有这个。必要的这个条件。我感觉讲，我甲阮爸斗阵去3天，我感觉这是足罕见的。无啥人是爸母甲爸仔囝斗阵去参加226这款级数的3天安尼。所以我感觉若是以后有机会对吧？我甲阮囝会当去斗阵去参加这款的运动，安尼嘛真好，健康啊，搁有同齐的回忆啊，就共同的这个基地就对了。对。所以这个做足酷的阿公，头拄咱讲，爱生这个后生啊吼，你的后生有生娶，啊要做这个酷阿公。但是这是这个爸爸你遗传着这个爸爸吼，想要搁去走3天，啊若是万不一定无想要对你走咧。怎么我嘛袂甲伊勉强啊，阮拢足尊重阮的囡仔啦，是，有当时啊，就是囡仔有家己的想法啦吼，就亲像你头拄仔在咱那边上节目的时阵讲到这个妹妹，伊其实甲处理这个第一化工较无这个关系，但是伊是做伊家己的代志啦吼。对。所以伊是学美术啦，美术的，伊是学美术，伊即马在搁在学做陶艺，陶瓷安尼，陶艺，所以伊以前佫有去学剑道，就是剑道嘛，啊，佫有
居合道，啊，搁去学，搁有拔河队安尼，所以伊拢学嘛是学足侪物件。所以嘛，当看到恁这个家族内底，各个成员吼，拢有无同款的这个志向甲这个基地啦吼。就是讲尾啊，特别搁请教你一个问题，就是讲咱这个小朋友啦、大汉啦吼，就是咱即阵嘛互伊参加着这个活动。头拄仔嘛讲爱尊重因吼，但是你上希望因两个变做什么款的囡仔？我感觉讲，亲像我家己啦，我家己我会当甲我喜欢的物件，甲我的工课会当斗阵做，我感觉是足快乐的代志。所以我是希望因在大汉的这大汉时阵会去找到伊家己喜欢的物件，按喜欢的兴趣，而且会当甲伊的工课安尼斗阵做。若是安尼，我相信伊会当逐工拢足快乐的，就亲像我即马安尼。所以这个2岁啦，这2岁，一个4岁，因拢有这个无共款的这个想法，甲这个吼。哦，有哦，就有意见的。就有意见的吼，会冤家啦吼。冤家嘛是逐工啦，逐工啦吼。不过这嘛是这个做爸母的吼，即知影这个饲囝真正是困难，但是要安怎甲栽培啦吼，培养甲亲像尾啊吼，你会做这个一个上苦的这个阿公共款，就要豆豆培养出这个后生，这2个后生开始啦吼，所以后一代因会当安怎发展，就继续来看因的这个部分。今日非常感谢咱的普来到咱节目现场。谢谢阿明。普高少年推化学现职元素，无创意今日台湾新眼界文化新台湾，感谢你的收看，咱后回再会。多谢，感谢。